怎么样？我觉得挺好的，试试吧。我跟小雨的手腕应该差不多细，来，这个要试了才知道效果，你光这样看看不出来的。挺好看的，但是有点浮夸了。哎，这个呢？还好我的手啊，跟夏雨的差不多细。嗯，我觉得挺好的，夏雨看了肯定喜欢。哎呦，这是哪位漂亮的小姐姐啊？吓死我了，从哪儿冒出来的？我属猫的，可爱又优雅。哼，我看您属猪的，整天就知道吃。哎呀，你从哪儿回来的？不告诉你。哎，你怎么开始跟我有小秘密了？不行，快跟我说。哎呀，不行，我答应别人保密的，你休想撬开我的嘴啊。你不会跟小哥哥约会去了吧？怎么可能？哎呀，那你去干嘛了？就不告诉你，嘿，就不告诉你。哎呀，我最近都那么惨了，你还这么对我，宝宝有小情绪了。你咋了？都怪那个死胖子，整天跟着我，害得我一点自由都没有了。哎，烦死他了。他那是对你爱的深沉，你要懂得珍惜。咦，我才不要他的爱呢，让他赶紧祸害别人去吧。你看你，哎呀，哎，小雨，你坐这儿干嘛呀？小雨，你干嘛不进去啊？雅静啊，你今天去干嘛了？跟谁在一起呢？我就上课，然后随便逛逛呀。不，我跟你说，他今天跟小哥约会去了。我没有，你别瞎说。你就是跟小哥约会去了，雅静。你就，你是不是有什么事儿瞒着我呀？我能有什么事儿瞒着你啊？哎呀，我就是自己一个人去购物，然后没叫你来。购物？你购物你不叫上我呀？你这，你说你太不仗义了。你一个人去的吗？啊？好，那个我累了，我先回去休息了。哎。怎么了？你们俩怎么了？我是说错话了吗？算了。哎，一号奶茶店新开张，您了解一下。您了解一下吧，欢迎品尝。奶茶店新开张，八折优惠，欢迎品尝。哦，你好，奶茶店新开张。奶。夏雨，你怎么来了？我听说你在这儿打工，过来看看你。不好意思啊，夏雨，我现在在打工，可能没时间陪你。没事儿，反正我来陪你就好了。啊？嗯，发传单对吧？来，我陪你起。夏雨，你好，八折优惠。你好，要不要尝一下奶茶？谢谢谢谢。八折优惠在那边奶茶店。夏雨，谢谢。还是我来吧。怎么了？这个太辛苦了，我不希望你干这个。没事儿，我跟你在一起，我干什么都高兴。要不，我们还是一起吧。好，走。哎，你好。哎呀，拿着吧。谢谢。你好，奶茶店新开张，欢迎。谢谢。谢谢。你好，奶茶店。奶茶店新开张，八折优惠，欢迎品尝，谢谢。彤彤，夏雨，今天谢谢你了，累不累？不累，只要跟你在一起，做什么我都很开心。
夏雨，你再等我几天，过几天我一定会抽出时间来陪你的。彤彤，你为什么打那么多份工啊？嗯，没事儿，你要不想说，那我就不问了呗。反正我觉得在哪里约会都是约会嘛。以后我们约会我就找离你打工近的地方，我觉得这边其实也挺好的，这附近那边都……彤彤，彤彤，彤彤。